美股很强势啊，很强势不用说，就是在这个23年啊，基本是整个一年呢是一个偏牛市的一个状态啊。那在7月份以前呢，主要是七大科技股、权重股涨得比较多啊，后面回调完了以后呢，这个上涨呢有所扩散啊，其他的板块呢也享受到这个上涨。这里面呢就是说对美股的认识啊和认知啊，这里面有一个什么问题，就是说它其实每一次在这个加息结束以后呢。它不会马上就开始下跌啊，就加息结束以后呢，它会交易一个就是美联储的一个转向啊。其实我们这一波从10月27号就10月底10月份啊，一直到这一波涨得最汹涌的，这就是特别快啊，连涨了已经8周了。它的反应呢，就是交易的其实就是这个长端国债收益率的下行啊，然后美联储的这个转向啊，这个交易的这个背后的一个逻辑啊。那走到现在呢，也涨了已经8周了。就美股历史上啊，就是说，连涨8周呢，也出现过之前啊，94年的1月份啊，98年啊，就是出现过。但最长的就是说，连涨9周啊，连涨9周，这就是已经创纪录了啊。所以说，美股后面呢，它会进入一个回调，会进入一个回调，不管是下周或者下下周啊，1月份以后啊，肯定会有一个回调啊。但是比较有争议的现在就是说，这个到底只是一个回调，接下来会再创新高呢，还是这个东西呢？啊，就是一个真正啊历史的一个大顶啊，或者说就是本轮周期的经济周期的一个大顶啊，那我这里给出的我的这个判断啊，我的一个判断呢，就说是啊本轮经济周期的一个大顶啊，周期一个大顶。这里面主要是因为这个就是随这个加息呢作用于实体经济以后啊，它的这个分子端的一个盈利 EPS 呢是很难继续上行的啊，很难继续上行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是说对这个美股标普500的这个美股收益的这个预测啊，他们这个整个华尔街的共识呢是，就是23年的2季度就见底了，那后面就开始逐渐恢复，到24年呢其实是一个增速不低的一个增长啊，大家可以看到没有，这个共识的增长呢却非常高，就是10%左右的这个 EPS 的一个增长啊，其实也就是说啊，这个华尔街对24年的一个啊这个美股收益的这个预期呢，他是认为24年的经济是不会衰退的啊，就是即使是有所可能也最多是个软着陆啊，但是对这个标普五百它的这个每股收益呢，就是说它还是上行的，还是上行的啊，所以它这个预期呢，核心的关键啊，就是你看你判断到底认为这个24年会不会有衰退，24年如果有衰退的话啊，那这个每股收益它是做不到这么高的啊，不会有这个增速的，肯定同比下降，就基本来讲是同比下降的，不可能增长啊。那如果你说认为24年没有衰退啊，经济或者说没有一个显著的一个下行的话啊，那标普五百的业绩如果还有这么高的增速的话啊，那你这个才有机会可能和推高啊，这个标普五百的这个位置啊，否则的话，如果明年衰退的话，那从业绩角度来讲，分子端来讲呢，那肯定是不支持的啊。那从分母端的这个继续下行，就是长端国债收益率继续下行的角度来讲呢，也很难啊，也很难，因为这个随着收益率的继续下行呢，肯定也意味着失业率的上升啊，意味着衰退的来临啊，美债收益率呢才会继续的不断的下行啊。那这样一来呢，那你分子端的这个啊，这个美股收益这块呢啊，自然也不会上行了啊，也就往下走啊，所以这两个其实它是矛盾的啊，就是矛盾的，所以我的大概的一个判断啊，就是美股这一波涨完以后呢，基本是本轮经济周期的一个大顶了啊，大顶。其实我们可以回顾一下每一轮啊，就是美国这个加息降息周期啊，美股的一个走势啊。那2007年的时候，大家知道是2006年的这个7、8月份是加息就结束了啊。后面呢，从2007年的这个10月份开始第一次降息啊。那我之前也讲过，就是大的经济周期里面第一次降息呢，基本是股市下跌的开始，对吧？那一轮呢，就是说在美股就是停止加息以后呢，又涨了一段时间，又涨了大概大半年的时间。然后到2007年10月份啊，第一次降息开始以后呢，才开始跌的，对吧？才开始跌的。那是那一轮周期，在上一轮前一轮周期呢，就是这个2018年的加息，2018年底啊，加息加到尾声以后，然后2019年呢这个停止加息了嘛啊，然后又涨了一截，然后2019年这个十月份还连续降了3次，是吧？然后这一轮一直涨到这个2020年2月份，然后呢啊这个开始降息啊，开始搞量化宽松，然后又涨啊，就是你看它每一次加息和降息周期呢，这个美股对应的这个涨跌呢啊，它其实还是有规律可循的啊，非常明显的，就是按照过往呢，基本来讲就加息完了以后啊，然后到第一次降息之前呢，它还会涨一段时间啊，还会涨一段时间之后呢再跌下来啊。那你说这一次啊，那你说这一次就是说如果是3月份降息的话啊，因为市场利率期货模型显示3月份降息的概率非常大，那如果是3月份才降息的话，
那从现在到三月份是不是还会啊涨很大一截呢？啊，比如说干到5200去，5500去呢？这个呢就是没法保证啊，就是说一定啊，一定就是它不会涨啊，就是这个概率可能有啊，就是可能有20%-30%的概率啊。但是我倾向于呢，就是认为，即使是创了新高呢，它不会超出4800太多啊，超出4800太多、啊。就是刚才我讲了，就是说因为马上这个今年四季度的这个四季报马上就要披露了啊，披露就这个业绩呢。它不会是特别特别强啊，特别强、啊、尤其到了明年一季度以后，这个业绩它的业绩呢啊，我觉得不会有就是华尔街预期的那么强，所以说就是说24年的一个股市呢，它应该是一个啊大落大起的这么一个状态啊，大落大起啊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那想了解更多的财经知识呢，欢迎扫码关注我们的公众号蒙面财经，加入会员圈子，每周日呢定时直播。那我们呢下期再见。